Bonjour à tous，我是 Priscilla。那今天想跟大家聊一聊有关 sketching 和 freehand rendering 的一些相关的知识还有问答。其实这个视频呢，纯属于个人的爱好分享啦。那我也希望这个视频能够帮助到一些初学者，学会怎么样去选择自己的工具、笔、纸啊等等的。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那首先第一步呢，我想教大家 how to choose or how to get the right materials， 就是我们要怎么样去选择正确的工具。大家可以看到我手上有2种纸质，那我这边呢是拿的是给 marker 专用的 marker paper。那它是一种非酸性的纸质。那这边呢，我拿的是普通的 A4 打印纸。那大家可以看到我为什么在上面做了那么多涂点点。其实我不是拿单纯的，其实一开始我是想试各个颜色给大家看，他们在不同的纸质上面有什么样不同的效果，但是我后来发现，其实我这样做是多余的，因为其实我只需要试一种颜色给你们看一下，它们的区别就 OK 了。那像这边大家先看呢，这边是marker paper 出来的效果，大家可以看到。上面的每一笔，它的边缘都是非常清晰可见，而且颜色是一个translucent， 也就是有点半透明状的一个效果。那大家再来看一下我们的 A4 纸，那 A4 纸出来的效果，它的边缘是 diffuse 出去的，也就是说它是有点渗透出去，并且有点毛毛躁躁的。那我再这样子给大家对比一下，大家其实都可以看到，特别是红色这个，而且A4 纸上面呢，笔触会特别的明显。那有什么不好的地方呢？就是如果大家画到墙体叠加比较多的 layer， 还有画地板的时候。或是画大面积需要叠加的地方的时候呢，它的边缘会没有那么干净，出来的效果会没有那么通透。就你整幅作品出来的效果可能会相对于来说比较死板。那让大家更好的了解这个 markers paper 的 quality， 那我有做一个实测。也就是我拿特别深的马克笔，在它的这个纸上做了一个6层 layer 的叠加。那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反面，它是没有任何的bleeding through 的，就是它没有渗透到第2张纸上面的。那我们再来看一下A4 纸的效果，同样也是6层 layer。那我们来看一下后面，它是直接印到了第2张纸上面的。那在我手上呢，我自己个人是因为我以前是用 A4 纸画的，就是我在练笔练手的时候。也有很多作品是在 A4 纸上面呈现的。那后来呢，我就买了这本 Canson 的，这里 Canson 的画纸，它有100张，然后价格呢大约是在16块9毛9加币吧。换算成人民币的话，等一下。16块9毛9换算成人民币的话，是我刚刚算了一下，大约是100块钱。那当然是加上税的钱啦。因为大家都知道嘛，就是在加拿大买东西，我们是需要加上税的。
那这本 sketchbook 呢，它是标明了 smooth velvety surface， 也就是说有一个光滑的表面，还有就是offers a beautiful rendition of color。接着呢就是bleed proof to alcohol, solvent or water-based felt-tipped markers。那也就是说它是有一个防止你马克笔或是一些有溶解性的笔去穿透的这张纸抵达你的下一张纸的。也就是说它是非常好的一个纸张。所以由此可见，为什么我比较推荐大家用 marker paper 会比较好。虽然价格会稍微贵那么一点点，但是可能出来的效果，包括省笔水量，这件事情对我来说还是挺重要的。所以大家可以去衡量一下，买哪一种纸会比较适合自己。那如何分辨正反面呢？当我们拿到一张纸的时候呢，我们是需要区分它的正反面的。那我们可以手指这样夹着那张纸，那当你的拇指跟食指在上面摩擦的时候呢，你感觉哪一面比较顺滑，哪一面比较 smooth 一点呢？那面就是朝上的。那如果你像从刚刚那样子的 sketchbook 上面直接画的话，那是没有任何这样的顾虑。但是如果你是想先用 A4 打印纸来 practice 的话，那你就可能要自己先摸一下怎么样去区分正反面。那你千万不要问我，假如我摸不出来有任何感觉怎么办？去死皮！再接下来呢是给大家介绍铅笔。当然啦，各个品牌的自动铅笔我都有用过，基本上像 Staedtler， 还有辉伯家，就是那个 Faber-Castell， 还有普通的自动铅笔，就是价格稍微亲民一点点的铅笔我都有用过，但是我还是比较推荐我这一支在MUJI 能买得到的非常感觉很高级的白色的很干净的这支自动铅笔。那我为什么会推荐它呢？首先第一个，它的手感非常好，那它的头的这一块的金属是稍微有点重量的，所以你拿起来的那个手感会非常好。其次呢就是里边的笔芯我没有换过就是在外面买的笔芯来用，我都是一直 stick with MUJI 的笔芯。那 MUJI 的笔芯有一个非常好的优点，就是非常的 smooth， 就是它不会卡纸，就好像你化妆你会卡粉一样，就是这个是最基本的东西，就是所以我觉得它出来的效果非常棒，我非常推荐。下面一样东西是想给大家推荐我的这一支eraser stick。那 eraser stick 呢到处都能买得到，就各种文具店都能买得到。那我的这一支是Papermate。OK， 为什么我会喜欢用 eraser stick instead of 那种大的橡皮擦呢？因为我觉得首先第一个我基本上用不到大的橡皮擦，它不像画素描，有时候你可能需要大面积的去擦掉。那我们做手绘效果图的时候呢，一般都是要擦一些边边角角的地方，所以它的头特别小，那是非常好用的。那下一个呢是我非常喜欢的一把专门刷那个橡皮擦的屑的那个刷子。那为什么会喜欢用刷子呢？首先用刷子的话，它不会就是在你刷走那些屑的时候，你不会弄脏你的画面。其实大家脑补一下，就是当你在你的纸上面画了很多的铅笔痕迹，那你擦掉的时候，你想拿手或是拿别的东西拨走，那些屑
那其实你在拨走的那个过程中，你的手可能有汗啊之类的，就是会把你的那个画面弄脏。那所以我会非常喜欢用刷子，就一扫就很干净。因为刷子它的头特别轻嘛，就大家可以看到了。反正它是非常好用的。如果大家觉得没有什么必要去买刷子呢，其实纸巾也可以稍稍代替刷子的。但是用纸巾的时候呢，大家记得一定要，把它揉成一团，然后稍微轻轻的带过。接下来就是尺子，还有 masking tape。那大家就会纳闷了，就觉得，咦 ，masking tape 在这里就一卷美纹胶纸在这里有什么作用呢？其实非常大的作用。那大家稍等一下，我弄好回来给你们看。OK， 那大家可以看得到，现在我用 masking tape 贴在了我们的纸子上面。那它的作用呢，就是当你拿马克笔画的时候，马克笔的笔头会触碰到尺子的这个边缘，那也就是说，它会把你的尺子的表面给弄脏。那没有，就是大家都知道，你没有可能说每一次画完你都能及时的把它擦得干干净净，下一次再用。所以呢 ，masking tape 在这里的用处呢，就是它可以起到一个防止你笔头弄脏尺子的作用。然后你每一次用完的时候呢，只需要把它撕掉，就重新再换一个新的上去就 OK 了。那这个也是非常方便的一个 tips。那下面就到我们最重要的主角啦。大家都知道马克笔呢，它有分oil base 和 alcohol base 的，也就是油性的底和酒精底。那我们画园林景观啊，室内设计啊，architect，建筑设计啊，我们都会用到 alcohol base 的马克笔。那这种 twin marker 呢，大致分为3种不同的笔头。那第一种配置呢，就是像现在看到的，这种 board head， 就是这种小平头。那这种小平头呢，我们一般都是拿来铺垫地板啊，或是墙面的。接下来就是这种细的笔头，这种 fine head。那 fine head 呢，我们一般都会用来勾勒一些细的线啊，包括一些家具的边缘。再接着呢，就是这种 brush head， 就是这种刷子头，它是很软的头来的。那这种头呢，我们一般都是拿来打造像地毯上面那种毛茸茸的感觉，就是用点的方式在上面做一个笔触在上面。那这个时候大家就会问到，那我刚开始学，那我需要买哪种笔头比较好呢？其实一开始我就只买了这种就是board head， 就是一边是 board 一边是 fine 的笔头的笔。那其实到了后来，就是你可能会想要在你的画面上面有更多不同的笔触的时候，后来我才买了这种 board 和 brush 的笔头。OK， 那接下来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现在手头上所有的各个品牌。就在这个星期，就是我开录这个视频之前呢，我去了 Montreal 的第一家 Miniso。那大家都知道，就是 Miniso 在国内还挺热门的嘛。那它也就是有点像就是
可以说概念相对于跟 MUJI 差不多。那我很惊讶的发现，他们居然有卖酒精马克笔。那虽然颜色不是很多，但是呢，我也入手了4支。那我也试了颜色，在这里给大家看。说实话，我非常满意它的价格跟质量。为什么这么说呢？其实大家也知道，在 Montreal 就是不是大家也知道，就是住在 Montreal 的同学都知道有一家专门卖文具啊、画笔啊的一家文具店叫Desserts。那 Desserts 呢，它里边有卖它自家品牌的酒精性马克笔，那上面也是印着就是这种的，也是 double end， 一头是他们家只有这种board 加 fine head 的，那也是上面有印着他们自己家 logo 的。那他们家的价格呢，跟Miniso 的，其实他们两个的质量。说实话，我觉得 Miniso 会比它的好。Desserts 这支呢是3块4毛9税前价，那 Miniso 这支呢是2块9毛9，也是税前。虽然就差几毛钱，但是几毛钱差很多。而且 Miniso 这支的 Fine Head 这边会比Desserts 的尖头这边会更细一点。我有画在纸上跟大家做一个比较。上面这个是 Miniso 出来的效果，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Fine Head 这边它出来的是会比 Desserts 这边出来的会相对来细一点点。那但是有一点比较可惜的就是 Miniso 的它出的颜色并不是特别多。那我买的这3个颜色呢，第一个是红色，然后第二个是这种绿松石蓝，然后再一个那种很浅的，相对比较浅的绿色。接下来呢就是我们最常见的 Touch。那 Touch 呢，它的价格是比较适中，也是大多数设计师还有学生都会用的一个品牌。那我想给大家看一下8年前的笔画到现在出来的是什么样的效果。大家可以看到上面这3个颜色是8年前买的笔画出来的效果，只有红色这一支细头的那一边它 suppose 出来的线条应该是1mm 左右的粗细程度。那现在由于放了太久了，它的头有点化开，然后出来的粗细程度大概是2mm 左右。那严格来说呢，那个是10年版的 Touch。那相同的颜色，这个是我前年买的颜色，就是这2个是相同的 Turquoise Blue。也就是绿松石蓝。那这个颜色呢，其实大家可以看到，新的版本是会更加清透一点点，没有以前的这个版本那么颜色那么实，就是饱和度没有那么的高。再接下来就是温莎牛顿的，那 Winsor Newton 这个呢，我买的是另外一头是 brush 的，是刷子那样子的头。说实话，就是那么多个品牌对比下来，我觉得最容易干的就是 Winsor 的，就是温莎牛顿的，他们的笔。我不知道是因为，也有可能是，我用的比较多。那但是我又认为，其实我用 Touch 的，或是用Desserts 他们自己的那个马克笔也用的挺多的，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它比较干得快。再接下来呢，就是Pro Marker 的。那 Pro Marker 的这个呢，我买的是
我特别推荐这个 Tea Green 这个颜色。我特别推荐 Tea Green 这个颜色，Tea Green 这个颜色呢，拿来打造就是一些玻璃质感的，好比说我们画效果图的时候画窗啊，包括像Rainy 那个它的那个窗户的位置，我就有用这支笔来画的。那它出来的效果呢，它是那种very very light gray。加一点点的湖蓝色，在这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颜色就非常的通透，我个人是非常喜欢的。当然啦，其他品牌可能也会有，但是如果大家就是没有空去试，那就可以买我推荐的这个颜色，就是 Pro Marker 的Tea Green 这个颜色。那有些同学就会问到了，像我们学生党，每一支笔或是整一套笔都买正版的，会非常吃力。那我们应该怎么样去正确的投资我们的马克笔呢？其实在，我读大学的期间，我只拥有4支还是6支正版的马克笔，因为说实话，每一支都是当时是15块钱人民币，现在涨价涨多少了我就不知道。但是在加拿大这边买最便宜，像刚刚我说的也要2块9毛9一支。那像 Touch 的话呢，就去到4块9毛9一支。刚刚忘了跟大家说价格了。还有一个品牌我非常非常喜欢，也非常非常推荐，就是如果大家有能力去购买的话呢，就是 Copic， 一个来自也是跟 Touch 一样是韩国的品牌的马克笔。那它是6块2毛9加币一支。像刚刚的 Winsor Newton 呢，温莎牛顿是4块9毛9一支。那 Touch 的话也是。Touch 的话也是4块9毛9一支呀。刚刚说到哪里了？就是如果大家不想花那么多钱去投资正版的马克笔的话呢，其实我还是挺推荐大家上淘宝买的。那虽然它们的质量会比正版的稍微差那么一点点，但是我觉得还是挺值得投资的。那像我手上呢，我自己就有一整套在淘宝上买的马克笔。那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手上的这一套马克笔。那淘宝上面呢有不同的卖家，大家就可能会问我，怎么样去分辨不同的卖家他们的 quality 是怎样的？说实话，我当时也是看大家的评论来买的。那我就是挑了一个销量比较高的商家来买。那打开那个页面之后呢，你就会发现，它有非常多的配色。那我们应该怎么样去挑配色呢？当时我买的是产品设计80色啊，当然了，这个是每一个商家卖的，它都有不一样的配色。那我这一家叫做汇软办公专营店，在淘宝上搜这家就可以了。我也会把那个 information 放到下面。那当时我为什么会选这一套颜色呢？因为我当时看到它的色卡上面，这是他们配套的色卡，就是你买了笔之后拿回来，你就可以在上面按照每一个 number 去填上它们对应的颜色。这样你就可以每一次拿出来用的时候，你就可以清晰的知道它应该是什么样的颜色，你就不需要再重新去试换颜色了。那我当时为什么会选这个颜色呢？第一个是因为它大部分的颜色饱和度都不是特别的高，而且它有一套非常全的grays， 就是包括 cold gray 和 warm gray 的各个 degree 的灰色系。那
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你问我必须要买的颜色是什么的话，那我第一个会说一定是这种各种 gray， 就是暖色调和冷色调的 gray， 不同的 degree 和shades。那其次呢，就是我会看中它有非常多的棕色。那棕色我们基本上都会拿来做木地板的颜色，还有就是上面也有非常多的好几个绿色。除了上面这一排比较vivid 之外，就是它比较鲜艳突出之外呢，其他都是相对于来说比较它的 hue 就是它的色调会比较的如果大家问我除了这个各种灰之外，你还需要买的颜色是什么？可能我会推荐棕色还有绿色，大家可以用的比较多的。那其实最好的办法呢是各种 grays， 就是 cool gray 还有 warm gray 买正版，然后其他颜色可以买淘宝版的。那大家会说买到淘宝版跟正版的有什么区别？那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它们的背面。那正版的呢，它会有条形码标签，上面标明是什么颜色，然后 Made in Korea。那淘宝版这个呢就没有任何的标签跟标注。当你打开淘宝之后，你就会发现它们有1代、2代、3代、4代，这些都是什么？其实就是它的生产年份。那说实话，我也不知道现在我手上这支正版是什么代的，但是是去年买的。那这个也是去年买的。那我就是当时我是挑了在淘宝上面挑了应该我没有记错是最新的那一代来买。那因为我认为可能2代、3代之类的1代之类的可能会放的会比较干。那下面呢，我就再教大家一个小窍门，就是当时我读大学的时候老师教的。因为我们这些马克笔都是酒精的 base 嘛，那如果大家用到干掉了怎么办呢？首先第一个，干掉的笔千万不要丢掉。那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给大家看一下，在这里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是快干了的马克笔出来的效果。其实呢，快干的马克笔有一个非常好的好处，就是它可以打造一个非常非常自然又有肌理的有点像木纹的这个效果。所以一般棕色的马克笔快干了，我都不会扔掉，就是我会save it for 画那个地板的。那回归刚刚说我们的马克笔快干了该怎么办？那我老师当时他就教我买酒精浓度最高的，就是 100% alcohol 的酒精，拿一个试管，就是大家可能用完的护肤品啊，就是 for example like那个像那个 Ordinary 的那个精华液，你用完之后那个头不要扔，你就拿它挤一点酒精，然后轻轻的滴在那个笔头上面，这样呢它就可以短暂性的你可以继续画，但是它也放不太长久。当然了，淘宝上面肯定也会有一些就是所谓的那个添加剂进去，就是那个什么，淘宝上也会有那个墨汁卖，你可以滴进去，但是我还没有试过。我认为可能自己买 alcohol 会比较实际一点。那滴下去之后呢，画出来的颜色会相对于比原本的颜色会浅那么一点点，但是并不是特别的影响。还有就是当大家去买如果你们想买正版的，不是一套的笔，那你
单支的这样去买这种 Grace 的，就是什么 Cool Grey 啊 One Grey 的笔，那我们的 Degrees 应该是要怎么去买呢？我会推荐大家从0.5开始买，那0.5、1跟2还有4是我最喜欢的那个度数。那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其实大家都知道马克笔它是可以叠加的，也就是说你叠2层，2可能就会去到4的深度，那如果你叠加2层4，那你可能就可以达到8的效果。那当然可能会没有8那么深，但是其实是可以慢慢去叠加的。再加上我刚刚介绍的我们马克笔专用的 paper， 它不会像普通的打印纸那样子，就是第一个是会穿透过去，第二个就是画太多颜色上去它不会烂。所以呢我个人是会非常喜欢买度数稍微浅一点的颜色，这样子去叠加的。那还有一支我还是挺推荐的一个 blender。那 blender 呢，它就很多品牌它都会有。那 blender 的作用是什么呢？就是它可以起到有点像马克笔画在 A4 纸上面有一个 diffuse 的效果，就是它会渗透开。那我这里也有画，给大家看一下。这里有一个用了 blender 的效果，这个是没有 blender 的效果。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边边还有颜色，它会浅那么一点点。那 blender 是怎么用的呢？首先是在上你想要的颜色之前，先拿 blender 打底。那在尽快的情况之下，马上上你的有颜色的马克笔。那这样它就会 diffuse 开。如果你把那个 blender 上在了颜色上面的话，其实基本上出来的效果是没有的。下面呢，我还想介绍Faber-Castell 辉伯家的这一套，它是有6支，我现在手上只有3支。这种叫 Artist Pen。这种叫 Artist Pen。那 Artist Pen 呢，它不是酒精底的。那它有什么好处呢？就是当你想在你的酒精马克笔颜色上面再做一个叠加，但是这个叠加又想让它边缘更清晰，不像马克笔这样子会就是叠加上去它会 diffuse 一点点的话呢，我会非常推荐用 Artist Pen。那第一个它不是油性的，它是那种它上面是 Indian ink， 也就是说就是正常的pigment， 大家可以理解成正常的墨水这样子。而且呢，它的好处是，当你画了这个 ink 上去的时候，就是你用Artist Pen 画在上面的时候，如果你画错了，其实如果你用酒精马克笔，它是可以让它淡化一点点，就是因为它酒精它会 diffuse 掉那个墨水，它会让它稍微化掉，会浅一点点的作用。所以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用这个 Artist Pen 的。接下来呢，我还想给大家推荐一个就是白色的这种有点像圆珠笔，就是那种圆珠水笔啊。那这个品牌叫 Jelly Roll， 那是一个日本的品牌，它的出水会比其他品牌的白色的笔会好一点。那它我这里也有示范给大家看。出来的效果是怎么样的？这里就是我们这支白色的笔出来的效果。那大家可以看到，有时候画，比如说像地毯，就是你深色在下面，然后你想把上面那种毛给画出来的话呢，我基本上都会用这支笔。还有一支呢，就是这种 oil based Sharpie， 它是油性笔。那其实它画在马克笔上面会比刚刚的
那个就是 Jelly Roll Pen， 它会颜色会更浅一点，因为它会就是酒精它会吃掉这种油性的成分，所以就是在马克笔上面会起到一个半透明的状态。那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画在这个 Jelly Roll Pen 上面有白色的这一点点小小的，就是这支油性的 Sharpie 画出来的效果。它也可以打造一种就是毛茸茸的感觉，但是呢，它相对于比刚刚那个白色的Jelly Roll Pen 会相对于颜色浅一点点，就是可以没有那么明显。再接下来呢，我自己有2支这种 metallic 的颜色，一支是金色，一支是银色。也是刚刚Jelly Roll 的那个品牌。那这2支用来画什么呢？就有时候可能会画一些门把手啊，就那种 knobs 啊，或者是其实它有时候拿来画插画还是挺好的。就是其实它用在我的室内效果图上面比较少，但是有时候我兴致一来的时候，可能会画一些illustration 啊，就是一些插画，那我就会用到这2支笔。那么以上就是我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其实我今天的我自己的工具也没有完全介绍完，包括彩铅啊，还有我们的针管笔啊，应该怎么样去选择。其实我想把这些内容留到下一个视频。大家如果看完这个视频有任何的疑问呢，请在下面给我留言。最后，我非常想感谢Rainy。当我画了他的房间之后，我我从来没有想过他会转发我的作品出来，那让更多的朋友了解或是知道我。那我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赞扬。所以我是抱着一颗感恩的心来录这支视频的，也希望就是把我自己所学的知识，还有自己慢慢摸索出来的经验告诉大家，跟大家分享。也希望有更多爱画画的小伙伴们来join 我们这个爱画画的大家庭。谢谢大家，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拜。